好，这个我们的乔欣，乔欣得第一哈，他不但挖出有一家这个艺人公司500万的资本额，叫超思，他进口了一大堆当时这个农委会，就现在农业部补助的鸡蛋哈，这个公司有问题之外呢，现在他还说啊，这个进口的这些鸡蛋有可能会致癌哦。那乔欣呢也秀出了相关的这个证据，包括呢他说什么呢？他说哦，这个资料是来自卫福部的哈，他要质疑哈，他说对这个农业部的质疑都是引用政府的公开资料。那陈吉仲，你要生气气的话，不如公开跟超思的合约讲清楚，跟对方采购的价格，不要告诉我们这是机密哦，又要封存30年哈，欢迎提告，笑你不敢哈。徐小欣哈，除了之前说这个50万资本额可以把这个这么多的巴西蛋进口进来之外呢，现在小欣也说了，这个巴西进来的蛋呢，这个氯霉素超标，食用可能会致癌。说蔡政府啊，真是谋财又害命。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从巴西来到台湾，这个路程很长，蛋还够新鲜吗？而且巴西跟台湾的农业水准差那么多，这个蛋真的没有问题吗？好，那农委会的资料就说，农委会他说这是不实讯息哦。那各国进口的鸡蛋都是从卫福部食药署都有逐批的检查合格才能够放行，不合格就不会在国内贩售。好，这时候就赶快叫消费者要安心了哦。但是乔欣又说啦，他说这个8月15号的时候，巴西的鸡蛋就被验出有问题，然后巴西就被踢出了进口名单之外哦，否则为什么不在这个之前停止巴西蛋的进口呢？哈，那不需要发怒跟告人，只要公开农业部畜产会跟超思的合约，用什么样的价格来购买，有没有违约条款保障食安？哈，不要又封存30年了啦！哈，这个徐小欣反正没有在怕的啦，欢迎来告。他就跟陈吉仲说，你绝对不要只是嘴巴说说哦。这个陈吉仲，我看他真的是遇到徐小欣是真的一点责都没有了。他只有说，好，我们的进口鸡蛋绝对严格把关，不要传递错误讯息哦。你恶意抹黑我的，扭曲我的话，我要提告。但是人家徐小欣说，欢迎来告，因为告了才会有真相。这样的指控完全不专业，完全不是事实，完全误导，而且是扭曲了整个鸡蛋专案进口对整个消费者的权益帮助的这样的一个政策。我们所有的鸡蛋专案进口进来，在边境卫福部食药署会去做相关的抽验，只要不合格或者是我们环检署检疫条件不符合的，不是退运就是销毁，完全不会进到国内的市场。也就是说，进到国内市场的鸡蛋都是安全合格的，所有的这一些故意扭曲事实而且不实的报道，请勿在这样的一个传递，这个会造成所谓的相关的鸡蛋的市场的供应跟需求市场造成影响。我们已经多次的再次强调，边境的检验，卫福部食药署是严格的把关，不合格的鸡蛋是不会进来的。那还是请国人可以踊跃的消费我们的国产的鸡蛋。踊跃的消费国产的鸡蛋，怎么扯到国产的鸡蛋去了哈？徐巧芯说，为什么这个巴西的鸡蛋现在有问题？所有的资料来源就是这一张哈，是来自卫福部的哈，大家可以上网公开资料可以查。这蛋为什么会有所谓的氯霉素呢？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们来听听看徐巧芯今天最新的说法。现在巴西的蛋呢，它过去它是逐批查验，可是毕竟它还是一种抽验。那如果有没有被抽到的部分流入市面的话，请问农业部要怎么样负责？再来，如果有这样子的鸡蛋流入到市面的话，大家去思考看看资本额为什么这么重要。今天如果超思因为这样子的事情要被政府罚款，最多赔多少钱？不就50万资本额赔完就没有了吗？这跟当时大家在质疑，为什么200万的小吃店资本额可以去买
上亿的快筛是一模一样的问题嘛，你无法负责嘛，对食安无法负责。所以我们本来以为说好，那超思500,000资本额做的目前都没有问题，结果发现原来有3000多公斤的鸡蛋被查验出是有农药品的残留的，好，所以这就变成是很严重的食安问题。那大家就会质疑，你这个政府难道不仅谋财，而且还要害命吗？虽然是所谓的逐批查验，可是如果没有被抽到的部分流入到了市面的话，超思这家公司只有500,000的资本额，请问他要怎么负责？好，这整件事情从一开始，超思这家公司只有500,000的资本额，但是他有办法可以拿补助去进口蛋，好，这是第一个问题。现在巧心又发现这个蛋可能会造成我们身体健康的伤害，但是种种的这些资讯呢，你拿去问这个农业部的部长陈吉仲呢，他好像都搞不太清楚。刚才我们聊天室的网友还说，到时候陈吉仲又哭了，怎么会这样哈？又哭哭啼啼了，是不是这样子呢？哈。台北市的前副市长李永平他就说了，陈吉仲看起来应该是很不受欢迎啊，不然像这些资讯啊，农业部自己的官网明明就有发布啊，他是部长哎，竟然不知道。我觉得这个农业部真的很扯，好，你自己官网发布了什么样的讯息，而你自己都没有呈报你的部长，所以我有一点觉得说。这个陈其仲啊，现在非常不受欢迎，这一点啊，不只是民间的声音啊，说不定他底下的同仁呢都很看不对眼，所以呢，他自己官网公布的讯息也不会来通知一下说，哎，保定啊，这个是我们自己的讯息哦，你不要随便去给徐巧芯打叉，说他是不实讯息哦，因为很简单，他们可以扬言说他要控告徐巧芯，徐巧芯可不可以反控告他诬告，巧芯又不怕告人，他也不怕被告。我觉得他们给他打叉这件事情呢，徐巧芯就去告他，就去告他们诬告啊，损害徐巧芯的名誉啊。而且千万不要忘记了，现在徐巧芯正在竞选哦，他是已经政党提名的候选人了。那么农业部明明自己官网公布的讯息，而由徐巧芯在脸书上引用，却被农业部打叉，说这个叫做不实讯息，还威胁说要告发他。哎，这个蔡委员在这里是资深政治人了，这有没有一点违反选罢法，意图使人不当选的这个嫌疑呀？民进党是无法无天，对，但是真的你讲究下来，这个有违反选罢法，意图使人不当选啊，所以今天。徐巧芯哈，我认为他现在战力十足哦，他要赶快有一群律师团，好，类似这种事情呢，别惊哦，马上去提告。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哦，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哦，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1000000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